抢呢？粉丝都说我针对你，这次就让你先选。懂事了嘛？那大的还是个二毛是吧？哎，我去吃碗小的嘛。哇，猪老虎，然后就可以吃猪老虎了。真香，真香，真香。大的都不要选，这猪老虎最适合你。哼，我还没大的认个，你居然还说我看你看是什么东西？那你看好了。啊，那个就是豆腐嘛。真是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呀！为什么当面都是我嘛？吃饭喽！我要这个。